也那台南的风嘛正透，学甲区是靠10级的强阵风，造成这台南受700外户停电。也那家己迄边嘛有超过3500户停电，台电的人员等咧抢修。台南一透早开始考起强阵风，树木去用吹到一直海，海边嘛有起封锁线，避免民众走入去。受到抗美风台的影响，靠海的客家地区出现10级的阵风，强风嘛甲高压电线吹断去，造成客家地区300外户停电，台电是赶紧出动来抢修。风到一声就无电过来，来风电一声就无。好，到今嘛都拢无电哦。无电啊！现在断线，我们在处理，把它接续起来，然后把它复电这样。OK。除了台南之外，嘉义地区沿海布地镇西滨公路嘛出现10级的强阵风，更加路牌规个吹落去，一度造成嘉义县3500外户停电。当这地区强庙会因价去用吹倒去。风很大，对。它跟以前比起来怎样？哦，没有遇过这么大，对，比上次那个山头还大很多。下午起，风力会更加的明显，那可能会到11级或12级左右的一个强阵风，尤其沿海跟山区会有比较明显的强风。嘛，因为风伤大，渔港边渔民一透早嘛再度来巡视船只，到有白河岸，就惊海水倒悬，民众嘛伫咧计划地区来放沙包。这沙包吼，因为今仔拄着开始咱大楼咯，即马互伊开工，来即马伊也时间到，伊就拢会来扎起来。来这一段做起来就很安全的啦。虽然抗美风台还未登陆，但是暴风圈已经是渐渐甲台湾砍掉的，造成0星的灾情。记者郑虎林伟霆台南嘉义报道。